洒潇洒，我是潇洒。其实一开始并没有太多关注你，后面开始开始关注你是挺好的房客，我不想你离开，讨厌王三刀，他一定下棋走对的人，不管怎么样都要加油，爱你哦，谢谢你。这个我知道，如果我离开的话，会有很多人都不舍得，但是毕竟没有办法，这是一个游戏嘛，就是一定会有这样的规则，大家还是会有离开，会有留下来，但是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走到一个位置上面，舒服就好，然后。其实离开也很 OK 啊，毕竟我可以跟你们有更多的互动了，对啊，蓝胖子和小橙子，思彤走了，你会帮他报仇吗？三 W 一直在利用你，你自己知道吗？我知道呀，我知道三 W 一直在利用我，而且是在我有价值的时候他才会找我来聊，如果没有价值的时候他就不认识我了，就是这样。而且，说替思彤报仇这件事情我不会做，毕竟。还是这样，大家会有这个利益关系，能忍则忍，但是忍不了了，我一定不会忍，就是这样，不管怎么样，哪怕我跟他撕破脸了，但是我有价值的时候，他还是会来找我的，